第10首，玉山日出。玉山還得大，日頭起床，逐日攏會慢一些。耐心鋪排，用心做事，黃昏滾甲雲海甜流。玉山漸漸沉落海，剩一點玉片浮佇水面。天頂的雲彩倒出長長滾的金光。玉山醒起來啊，予日頭叫醒。日頭呢？日頭佇叨位？日頭已經下山，落去叫醒還佇困的台灣。